1001夜第63页，夜幕降临，沙赫扎德接着讲故事。幸福的国王陛下，鲁兹曼接着又讲了一个发生在欧梅尔本海塔布以及奥斯曼本阿凡两位哈里发执政时期的故事。总督阁下，欧梅尔本海塔布哈里发执政时期，财政部长名叫穆吉布。有一天，这位财长看见哈里发欧梅尔的儿子，便从国库里拿了一个迪纳尔给了哈里发的儿子。穆吉布说，我给了他一个迪纳尔之后便回到家中，我正坐着时，突见哈里发欧梅尔的差使来到我的面前，我只好随差使去见哈里发。到了哈里发面前，看见那一个迪纳尔握在哈里发手中，哈里发对我说，该死的穆吉布，我发现你用心不良。我说，姓氏们的长官，这话从何说起呢？哈里发说：“为了这一个迪纳尔，世界末日来到之时，你得向穆圣的信徒说个是非曲实。”哈里发欧梅尔给埃普穆萨埃什阿里写了一封信，信中说：“接到此信后，请将该给百姓的东西如数给百姓，其余税款带回京城。”埃普穆萨埃什阿里照办了。奥斯曼继任哈里发后，仍然写信给埃普穆萨埃什阿里，他也照办了。当他站带着剩余的税款回到京城时，齐亚德也跟着来了。他把税款送到哈里发手中时，奥斯曼的儿子从中拿走了一个迪纳尔，齐亚德就哭了起来。奥斯曼说：“喂，齐亚德，你哭什么呢？”齐亚德说：“我去欧梅尔本海塔布那里送税款去时，也发生过类似的事。他的儿子拿了一个迪纳尔。”欧梅尔当即令人从儿子手中夺回那一迪纳尔，也没有任何人说什么。奥斯曼说：“我们去那里找欧梅尔本海塔布那的人呢？”宰德本埃斯莱姆讲到他父亲埃斯莱姆陪哈里发欧梅尔夜巡的故事。一天夜里，埃斯莱姆与欧梅尔走到一堆篝火附近，哈里发说：“你们好啊，你们在这里做什么呢？”妇女说：“我烧点水，让孩子喝上一口充饥。清算日那天开始，安拉会把哈里发欧梅尔叫去审问的。”欧梅尔说：“欧梅尔不了解他们的情况啊，他掌管民众之事，怎么能不管民众呢？”听完这话，欧梅尔和埃斯莱姆立即转回仓库，拿了一袋面粉和一钵奶油。欧梅尔说：“让我背着吧。”埃斯莱姆说：“信士们的长官，我替你背着吧。清算之日，你能替我担当责任吗？”哈里发欧梅尔说。于是埃斯莱姆把口袋举到了哈里发的肩上，君臣二人急匆匆赶至带孩子的妇人面前，取出一些面粉。哈里发对妇人说：“让我来吧。”欧梅尔开始用嘴吹火，他的胡子浓密，只见烟从他的胡子里徐徐冒出，终于将面食做熟，然后在面食里放了些黄油，最后对妇人说：“让孩子们吃吧，我给他们吹凉。”孩子吃饱之后，剩下的才留给妇人。之后欧梅尔走到埃斯莱姆跟前说：“哎，埃斯莱姆，我看孩子之所以哭叫，原因在于他们肚子饿了。我不想离开这里，想弄清楚那里为什么会有火光。”讲到这里，眼见东方透出了黎明的曙光，沙赫扎德戛然直升。感谢观看或收听大妈的多重宇宙，我就是大妈，祝大家生生不息，繁荣昌盛。